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台电脑什么情况。它现在还可以开机，有的观众会问说，就可以开机，不是好的吗？它现在的情况就是有时候电脑会很快，有时候电脑很慢，就笔电。原因是什么呢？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硬碟检测软体哦。我们看到这里有一条红色的，那这里是显示什么？我们点一下，这边会显示哦，下面哦温度，目前光开机就40度了，错误温度已达零键值，更建议更换硬碟。也就是说，这个硬碟有温度上的瑕疵哦，就是说它在使用过程温度会过高。那这硬碟是什么品牌的？它是美光的，所以我们的做法就是把硬碟拆出来，更换一颗硬碟，哦，然后系统用Win11的让客户来跑。没办法，可以把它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台笔电的规格，它的型号是，哇，字太小了，没有办法拍清楚啊。我看一下啊，没办法看清楚，因为那个字模糊掉了。XX55VD 哦，它型号是 X55VD 的这个型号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开始来拆。那像这种的很好拆，因为以前旧式的，它就下面这个2个螺丝拆起来就可以了，就是这么快，2颗螺丝搞定，键盘拆起来了。它这个硬碟在这里，来，我们来更换一下硬碟。这样往外推就可以。这里可以更换那个 WiFi 模组，这里是加装机体，可以升级。但是呢，目前这一个插槽，这个已经是原来是2G 啦，又加了一条2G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实权2GB 的记忆体，这个已经升级，所以它这台电脑就是记忆体是4GB。那最主要是硬碟，这个已经过热了。我们做法很简单，就是把这一颗美光的硬碟，我们把它更换掉。好，都先把螺丝拆起来。好，这个美光的。那我们已经准备好一颗这个实权的硬碟，我们把它换上去。Win11的系统我已经先灌好了，所以到时候就是等一下再设置一下就可以正常开机了。现在拆装笔电，升级记忆体，更换硬碟，我发现这个驾轻就熟了。我印象中我在拆第一台笔电的时候，当时在拆的时候，我印象中好像拆了快1个多小时还没拆好，然后卡榫都断掉，因为我们是用那个14起子这样用撬的，并不是用这个下去用刮的，所以整个笔电拆完，里面的卡榫全部都断掉，而且还没修好。好，这样换好了，我们等一下开完机之后再来看一下它的配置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这个系统都已经安装完毕了。那它现在这个 CPU 就是这个喷腾 B980的 CPU， 时脉是2.4，机体4G。我们现在灌的是 Win11的一个版本，哇，那专业版本是22H2的，这是最新的版本。那规格那就双核的。那固态硬碟我们已经安装成256G 的固态硬碟，现在开机很快，就不到15秒，点开网页什么的都很顺了。那相信客户经过更换硬碟之后，应该会很满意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谢谢观赏，拜拜。